妹妹，快，安全！妈带你去敲板栗好不好呀？好。快走。我们去敲板栗走。这么长啊！爸爸！哎呀，你怎么叫爸爸呀？不要叫，不要叫！哎，你们两个干嘛不好好休息啊？扛着竹子去干嘛呢？嘿嘿，给你发现啦！昨天看到那个板栗熟了，我打算带他去敲板栗子。你敲板栗就拿一根竹子呀？还不够吗？你是用手剪吗？等我。好。两个傻瓜，真的是拦着也不来一个去。好吧，走吧，妹妹，我们去打板栗啦。出发，给你拿。好，给我吧。走吧，妹妹。出发，嘟嘟嘟嘟嘟嘟。敲板栗，板栗，哇，你看。好了，你们就在这里休息吧，我先去敲敲，等会再剪。好。这板厉害不？哇！芋头走边上点，小心点，板栗要落下来了。哎，好。妹妹可以剪板栗了。哦，剪好了。哦，这里还有。啊，我想。谢谢，不去，能不能淑女一点啊？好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好，走，走吧。哎呦，多管。好吧，我来抱他好了，你拿吧，竹子你拿。妹妹来，到爸爸这里骑马。1、2，嘿，对。还真的小棉袄啊啊！那不然呢？走吧，我们回去。屁股。竹子你拿吧。把板栗把它倒出来剥了吧。这个篮子不拿来，你放哪里啊？对，忘了。来，好，我也帮你吧。那你帮忙把它肉剥出来。好嘞。这还比较嫩哈。对啊，还比较大个的。你看这个肉这么薄吗？怎么是白色的呀？嫩呀。来，你看，好大个。我看到那边的土鸡也挺大了，我再给你做一个板栗鸡吧。你就专门打我鸡主意。给你补补身子吧。好吧，你抓来我给你烧。好的，等会我去抓呗。终于好了，这个这些垃圾给你扫吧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刷鸡的任务也交给我吧。好嘞。板栗好了，再拉起来备用。芋头，哎，洗好了，我已经帮你处理好了。交给我吧。好的。帮我去。好。先来把鸡肉腌一下，放入盐，放点糖，放入料酒，加入蚝油，加点生抽，给它按摩一下。好了，腌制20分钟。现在先把配菜切一下，拍点蒜。放个备用。锅热了倒油，下葱姜，来炒香，下鸡肉，把它炒香，加水，盖上盖子，焖5分钟。哇，芋头，我都闻到香味了，看来烧菜真的还需要你来啊。你这彩虹屁拍来，是以后都等着吃了啊！呵呵，谁让我就好你这一口呢？虾皮放入板栗，盖上盖子，焖20分钟。峰哥，大火！好嘞。放点青红椒，
差不多了，峰哥退火。好的。出锅。这个腿肉给峰哥。芋头，哎，过两天爸爸那边割稻谷要去帮忙啦。去啊，到时候我要过去烧饭。你就在家里休息啦，我过去就行了呀。没睡醒呢，跟你吵起来。